来到这个巴扎啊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居然还有付费停车的地方。这里不知道停车多少钱。哎呀怎么还有那么个机器呢？ How much? 先停着是吧，回来再收费。行，那就是按时间的。哎，真的，对，我们进去逛一下。这么大家干果店啊，我倒是要看看他这些干果贵不贵。糖果啊，哦，有干果，进去看看。哎呦，这样一做太厉害了。Hello， 看看这个是啥？这个是开心果的果，就是开心果的果。320，应该是什么重量呢？一公斤啊，320里拉，240，那它纯粹是肉了，不带壳了，相当于100多人民币一公斤。哦，他还能让你试一试，太好了，试一下。Thank you， China， 青菜，呀，青。Tolosia 是哪里 ？Yes， and Tolosia。Nolosia 是哪里？马来西亚。Andalusia。Malaysia border Andalusia。它是连在一起的。Sorry, I don't know. Jackie Chan. Yeah, yeah, yeah. Jackie Chan, yes. 你要什么？它是马来西亚。马来西亚连在一起，不就泰国了吗？只有泰国了吗？印度尼西亚？啊，印度尼西亚？啊，安德鲁西亚啊！对，这个是100，这个我都不认识是啥豆子。啊 ，peanuts， 这个是花生，45，相当于20块钱一公斤。Oh no! Thank you. 又要给我试，哎呦，真的是这样，我一路吃下来，我都吃饱了吗？妞妞来试试看，这个是怎么吃啊 ？What's your name？ 哇，他问你名字，这个外面，你就妞妞嘛。你看这个，它是外面一个糖球，这个。我们按这样的话都不用买，都吃饱了，真是。看看啊，我看。哪里？哦，无花果干是100里拉，一公斤相当于50块钱一公斤。然后这个大的黑的，哎，不对啊，那天我们在那里看是多少？是40里拉一公斤吧？是无花果干吗？那个？我们到市场里面去看看。我们到市场里看看，对。啊，又来，妞妞。Ramadan，妞妞来一整个吃，蜜枣很好吃的，试试呗。很好吃的蜜枣，整个的放嘴里吃。牛牛看黑乎乎的不敢吃是吧？没有啊，这个在伊朗吃了很多。对，在伊朗吃了很多。开心果好，开心果好吃啊。逛一圈。好，我们去逛一圈。拜拜。哇，都好客气，我们进来就吃了一通，吃了一通就走了。啥也没买，我了个去，真的是。先逛逛再说吧。这个就算是个巴扎了，这个里面不知道是个啥，哦，是个博物馆是吧？炉子都有卖的。这个就是已经世界上最古老的，现在还在生活有人的城市啊，已经有3600多年了。这个城市是原来丝绸之路往这里来的时候，这个地方也是个重镇。我们现在到了他们的这个八角街是吧？都是卖干果的了，这里各种各样的干果，上面挂着应该就是这种晒干的果子的壳吧，对吧？你看卖核桃啊、绿豆啊什么的，香料这种是。我们吃饭的时候，它好像是有这种大的
对，这种是香料。我们来看看他的开心果卖多少钱。哦，他不是果肉，他直接就是带壳的。我忘了刚才的那边是多少钱。我也忘了呀，我也忘了呀。你直播间里问问看，他们记得可能。他果肉也有。啊，果肉也有。这个黑加仑是吧？嗯。这里是40，刚才你看到那里是50。所以的话，那边的感觉品质好像更好一些啊，贵一点，哎，贵一点，然后环境好是吧？啊，香料，各种香料。好像是吗？这个甜品太甜了吧？太甜了，我现在刚吃了早饭，吃不下，我们先逛一下。哦，各种香水，各种香水啊。哎，这家甜品店漂亮。甜品店是真漂亮，喝杯茶，弄个甜品，过会儿逛累了可以找个地方坐坐。嗯，这个城市啊，他们最出名的就是开心果，他们把开心果都用到极致了，做成各种各样的东西。他们的绿的不是抹茶，你去看那种蛋糕啊什么的绿的，哎，它就是开心果。包括我昨天买的那个火腿肠，哎，也是用开心果，它里面夹了好多开心果。哇，路过来一个金店啊，这个金店，你去看啊，土豪啊。奶嘴，黄金奶嘴，黄金奶瓶，哇，这个太牛了，这个真的太牛了，太厉害了。哇，那边也都是，这块就是黄金区域了，应该啊。那边的女士的那个项链有点。嗯，这里就黄金区域了。巴扎里随便逛逛就看到一个清真寺，好像不开门，就在巴扎的中间。我们从这边门出去，啊，这个就传统的在做鞋子的是吧？他的这种工具全是铜的，真厉害。Hello， 啊，这样子的都是皮做的。啊，这一块区域就全是鞋子了，这一块区域就全是鞋子了。这块区域就全是鞋子了。OK， yeah， OK。Sen gel, abi abla çeksin bizi. Together. Beraber. Böyle. Bu da çeksin bizi. 好，我们这样。来嘞。OK， 来，你给我们拍。Hello， hello。来，手机呢？手机，等一下啊。我把我的手机拿出来拍个照。对。Yeah。牛牛也去好不好？来，牛牛一起来。牛牛也去好不好？妈妈给你们拍个照。Okay. 牛牛，你把那个口罩拿掉。Okay. 牛牛，你把这口罩拿掉。OK。OK。他们就是刚才过去那两个小伙子。我觉得年龄好小。是吧？然后又掉头回来跟我们来拍个照。OK， 拜拜，拜拜。哇，路过了这家也很漂亮啊，我们也进去看看。这家的装修真的很有，哦，这个就是他们那个烘的那个器具，对吧？把它烘干，下面是一个煤气炉子，然后这个烘干，里面就是这个上次在伊斯坦布尔看到极为昂贵的灯。好，Hello， 啊。这么大一包，this 1 kilo 150里拉，相当于75块钱一公斤，是吧？那，还有各种的甜品，甜果。这家好像专门卖开心果的，只有开心果，没别的。那家是它这个是口味不同吗？不知道，价格都是一样的，150。啊，那个可能是半公斤吧，它称的是66，对吧？我们要不买一袋呗？可以啊，啊，买一袋呗。他车。OK， half kilo。Yarım kilo。Yarım kilo。Yeah， OK。this good？ 他可以让我们试，我也试不出来。牛牛，你来试，你想吃哪一个？每一种都可以试一试，是吧？都不一样吗？跟他说也没用啊。Difference？ 啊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OK， 给我这么多。好不好吃这个？都蛮好
好吃的，都蛮好吃的，我都吃不出什么区别。来，我这个你拿着吧，你拿着吧，我手上一堆东西，就像过年了都揣在兜里，这种花生啊什么的。我是想往兜里。这一家是专门卖开心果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开心果是最出名的啊，开心果最出名的。 OK OK 好，75里拉丹丹你来付钱，75里拉相当于人民币3536一斤，人民币一斤大概3536，还不止一斤，它150一公斤嘛，75，正好差不多一斤啊。逛了一圈有点累了，我们进去看看啊，它是喝茶的还是吃饭的，是吗？哦，甜品店，哇，生意还挺好的，谁说不能抽烟的，你看他们大水烟都在这儿抽。嗯 OK，Hello，老板好有范儿啊，里面可以是吗？哇，我还以为他是那个的预约的，但是可能因为我们是中国人吧，所以的话就让我们坐里面。 Thank you、yeah. 哎，这里坐下来就比较有感觉了啊。我看到旁边那一桌的这一个壶很漂亮，然后问老板这是什么，他说这个是咖啡，然后要给我来一个这个咖啡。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, thank you。 看看，哇，里面的这个咖啡，哇，这个感觉特别有范儿，是吧？这样放真有范儿。来，你来试一下看，里面是不是一嘴的沫沫？不是，它有一种麦乳精的味道。啊？我来试咖啡啊，丹丹说是有麦乳精的味道，我要来试一试。甜的，很好喝。还真的有点麦乳精的味道。麦乳精还加上炒米粉，这种味道是吧？就这个味道。很香很香。我把它再盖起来，再盖起来，这样可能保温啊，我估计。很漂亮啊，很有范儿是吧？这种东西买一个回去，让家里去泡去，想只是想想，放到家里只能放在柜子上招灰。好，我们去买单。31啊 ，OK。169里拉，169里拉，相当于80块钱，70-80块钱啊。喝了会儿茶，我们接着逛一逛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然后到，哦，今天还到不了马尔丁，今天会到一个城市，明天我要去看我这一趟土耳其旅行最期待的一个地方。戈贝克里什镇啊，这个确实是太神奇的一个地方了，所以我是无论如何要去的。好，逛完了我们来买个单，多少钱？8块是吧？啊，是不是八里拉，八里拉，1小时7分钟，它相当于是2小时了，是吧？是这么算的吧？我估计是这么算的啊。Thank you。八里拉。它是4里拉一个小时嘛，对吧？4里拉一个小时，超过一个小时算2个小时。对。